八炯的弟弟是开司闽南郎，他呛闽南郎车里扒外，他指控闽南郎是无间道，指责对方是间谍啊，整团诈骗。726这件事情呢，我们知道选民有多愚蠢、低智商。What the fuck？ 没错，这就是徐小花青鸟的崩溃，已经是难以阻止的状况，直接踢笑了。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闽南郎接受访问，继续指控八炯就是纳粹。昨天前情提要是这样，闽南郎指控八炯纳粹，并且提供多则赖的截图，在这里面呢，八炯了公然宣称就是要玩纳粹，那要找出犹太人群体，看来这个犹太人群体是什么？就是陆配。那八炯出来哭哭啼啼的道歉，说他那时候心情不好，等等等等等等的。那很多青鸟去同情他，结果没想到闽南郎再出来捅八炯一刀，真的是有够狠。然后面对他的这个道歉，我还是希望他可以深刻的为他自己的极端的行径跟偏激的思想可以做深刻的检讨。闽南郎意思是什么？谢谢你对我的恩情，但是你死定了。然后真正好笑的来了，我今天意外刷到八炯亲弟出来指控，原谅我无法理性沟通，你怎么长得好像某个网红啊？八炯就是我哥哥。大三那年呢，我跟哥哥一起合作，从那时候开始贴近他的作息与工作习惯。那时候他开始非常信任我，制作影片、查资料、辨真假消息的时候，我都和我一起参与。可以负责任说，我哥从来没有收过任何政党的1毛钱。闽南郎，当初你在中国被搞，才回来找上我哥，希望他帮你曝光那些鸟事，他毫不犹豫接纳你，在时局紧张的时候还提供你时数与人脉你看第二直接指控你有看过《无间道风云》吗？厉害了各位，直接讲闽南郎是无间道，那曹兴诚是不是呢？曹兴诚是不是卧底呢？哇，这个瓜真的很大呀！而且这事情到这里还没有结束我跟大家讲啊，相关四色方一一出来第一个是波特王来帮忙洗地的，纳粹绝对是邪恶，这点毋庸置疑，我从来没有美化纳粹，也不是要推崇他，但我想问，是坏人的成功难道就不值得研究吗？纳粹在历史上犯下了极其邪恶的罪行，难道简单的一句辱骂极恶政权的本身当然可以，谁不会？但如果真心想防堵集权，避免历史重演，那靠的就不只是情绪的愤怒这需要恰好是那一种违反人性的冷静与理性，去理解分析我们敌人。不是青鸟头说冷静与理性，今夕是何夕啊？好冷静，好理性，在路上跟骚别人大声骚扰，这叫冷静与理性。纳粹有反共成功吗？我讲个哪支部队率先开闸进入柏林城苏联红军一口气还把线推到哪里？推到今天东西德的交界处。所以纳粹呢，最终与其说倒在美国人面前不如说倒在苏联人面前他知不知道纳粹抗苏是一个彻底的失败被黄阳明一招呛爆。民进党政策会在2013年中谈到保密部分，谈判机密和黑箱作业是两回事，谈判机密不代表事前可以完全拒绝国会产业参与，在谈判机密说法来正当化黑箱作业前，充分证明主政者漠视民主程序对谈判的无知，看起来特别温馨呢，这才叫魔法对付魔法，直接拿这个开酸波特王。请问波特王你接得了招吗？直接超时空打脸波特王，我看他是接不下了八炯跟闽南郎事情到现在至今没办法落幕，反而越烧越旺。那背后是整个青鸟团体的焚烧，是因为到目前为止民进党没有办法处理青鸟。今天庄瑞雄上了黄伟汉的节目袒露了一个心声，这件事情我相当重视，所以我今天从这里来解个瓜他说民进党不得不跟，若因为公民团体认为被切割就离民进党而去，而现在已经是不得不跟的问题如果民进党已经变成主导，至于民进党是否去承担823结果，庄瑞雄说民进党碰到重大事件一定会彻底检讨，现在罢免还没有结束，823结局会怎样现在还无法论断，也许会有更好的结果针对823第二波7名蓝委罢免案呢，赖清德日前中常会上表示，民进党会继续跟每一位在罢区努力的公民并肩同行，他请中央党部及各地党公职全力支援公民团体，陪伴大家坚持到最后一刻。联电创办人曹兴诚也直言，希望由民进党主导罢团来做侧翼所以当曹兴诚说民进党主导罢团做侧翼，那基本上已经定掉一件事，民进党是没办法切割青鸟，这也导致了八炯跟闽南郎的内斗完全没有办法止血。当然这背
背后庄瑞雄有在讲，他在暗示什么？林右昌请辞之外无动静，任何政党都会反省，一定要彻底检讨。简单来讲，鹰派也是剑指赖清德。可是，在剑指赖清德之前呢，整个大罢免行动玩到现在，民进党已经是狗尾续貂了。徐小花日前在台中宣讲的时候，公开批评选民非常愚蠢啊，并透露在网络上散布像制图卡。徐小花到底有多夸张呢？来看一下这一段哦。在借由726这件事情呢，我们知道选民有多愚蠢。那另外呢，这个大资的人人有功练啊，4年被爆拿了2000万的斗内哦，奉旨给饭哦。最夸张的事情是呢，当中文化总会给了1000万，文化总会竟然发函给证交所，让证交所去给大资1000万，不可思议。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啊，整个民进党啊，已经进入了非常疯狂的状况。难怪徐福喊说啊，第一，闽南人开支8囧啊，惊爆大罢免效法纳粹内幕；第二，大资身兼文总执委啊，补助自家公司合法吗？大资还是文化总会的执委啊，这个大资的事情也很扯。第三，日报丑图骗人图卡，领袖呛选民非常愚蠢。凡此3件啊，青鸟已经把自己彻底给燃烧了哦。这个最扯的还是大基曾冠荣，竟然是文化总会的执委。中华文化总会政府的半官方 NGO 团体。执行委员戴清德、萧美琴、大基曾冠荣、曹新成、绿色裁判刘伯钧，你可以看到有没有扯？有没有扯？大基还敢在那辩驳自己没拿，大基这真是不要脸到了极点哦，脸皮都不要了，你自己看啊。杨立洲呼吁罢免国民党立委，有没有？刘伯钧挺罢免，删除为坏志工啊，直接是罢免王宏威的志工啊。王师挺大罢免，发布台湾倒垃圾，这个家伙叫王师。整个中华文化总会里面，直接变成赖皮总会，变成罢免总会，爱怎干怎干，钱都是自己用，这实在是太夸张了哦。想要钱没关系，爸爸挖给你。1亿3000万啊，各位啊，2000万投资直接换政府给1亿3000万，还不包括其他收入，直接换6.5倍，哪里生意这么好赚？你有曹新成会赚钱吗？你有曹董懂事吗？抱歉，要偷就当然是偷国家的最爽啊！几个3000万丢进去，直接来个6.5倍，投报率什么650%？哇塞，这简直是不可思议啊！最好笑的地方来了，曹新成究竟是不是按住中共的第5纵队？那如果曹新成是第5纵队，请问8囧、黑熊、闽南郎这一挂全部都是，他们是不是第5纵队呢？霸团联手曹新成斗争近日对象转向，从原本锁定的国民党立委变成对绿营人士的猛攻啊！台湾民意基金游盈隆啊，前国际安全研究院董事长李文忠都被批判，他用同样的火辣表面的目的唤起群众对他的憎恶感，引发群众的谩骂。曹新成是大台山，大赚中国钱，有中国红粉知己，跟大陆关系密切，大肆煽动抗中保台情绪，已在第一波罢免被选民狠狠打了一巴掌。但不改其事，除了怪罪绿营只当侧翼不愿承担责任之外呢，卖力宣讲的理由开始炮口转向绿营内部。哎呀，全员卧底中啊！曹新成被徐端骂为曹贼，但他不以为意，带着钢盔继续冲，把政治目标悬得更高，不只要罢免国民党立委，更要加速正名制宪，积极建立台湾国。为了达标，他还要组天理志工团。曹先生却越骂越凶啊，甚至引用毛泽东的名言叫“革命不是请客吃饭，革命是暴动，是一个阶级推翻另外一个阶级的暴烈行为”。嘲讽穿皮鞋李文忠还要温良恭俭让，竟然把禁止统一言论说成是台独法西斯啊！我的天呀！我的天啊，这太扯了！所以啊，大家理解吗？曹新成的疯狂，所以让人不由得不去理解说，今天到底8囧跟闽南郎它的真相是什么？如果曹新成这么的疯狂激进，8囧闽南郎疯狂的激进，8囧这么信奉所谓的纳粹，他到底目的何在？如果曹新成真的是中共的第5纵队，那曹新成出钱的黑熊学院，曹新成出钱组织的霸团，曹新成有密切联系，甚至有金钱往来的8囧闽南郎，他们到底是什么？
这一次最可悲的，其实还是我们发现民进党竟然有办法把整个连外国驻台使节团都变成了侧翼，所以才会让8、9闽南党这样子发展到无以复加。